哦，我看到了，这个书架就在这儿。天哪，你们知道吗？它的书架有4米5高，但是居然都没有到顶。我们赶紧下去看一下。哦，这个造型很特别，是那种普通的爱格板全屋定制做的。这个不一样，就是它是一层一层错落开的，有正反面，一排是朝这一面，一排是朝反方向，就是等于我从每一个角度我都会看到书。是，它不光是一个书架，反而是一个很有造型的，像一个装置这样的一个感觉，拿书也还挺方便的。所以这个是可以移动，可以移动，就是它可以，你想拿哪里就对，它可以滑，好推吗？好推，但是可能还是要稍微有费点劲。哦，有一点点重量，但没有我以为的重。踩上去也还好，因为它这个还是有一定宽度的，就是你不会觉得说很不安全呀。这些书都是我自己放的，我觉得踩上去还挺稳的。真的吗？嗯，我恐高，但我试一下呗。试一下。哎，我不行哎，哎不行，不行不行。你当时为什么会想要做一个这么大的书架？主要是我想以后宝宝他才一岁嘛，以后成长路上肯定会有很多的书，我想有一个阅读的氛围，所以说很多就是为他准备的，他以后就慢慢把这些都可以放满他的书，等他来填满吧。对，你在这个空间待得多吗？也挺多，我们有时候也会看一下书啊，包括这边还有一个投影，有时候我老公也会来看一下电影呀，看一下电视。这样的书架墙会比普通的书架墙造价要高很多吗？我这个总体造价好像是7万多，快8万的样子，加上这个梯子，这个梯子是单独收。